北京桃。好的，希望你干高线啊，上线。好，干高线，请观众正常的要来上咱的高北京桃，由咱的李世民李队率领着咱的重兵，接受着这个呢非常的庄严，而且呢非常的漂亮的这个。天官秀的当考试，今嘛就准备呢，你来对起咱高北顶头。把感谢着呢，咱第三所区的邱新才副主席，甲咱季春华代表呢，特别特别的关心，非常的关心，非常的感谢。好，我们先做冰箱温泡活动，先做一下。
重要的，将来再多来感谢咱所有工作人员，感谢咱所有热情贵宾，将来热情的光临，感谢您。工作人员，请你离开哦，下边莫乱叫。但你还有一个人在拉绳，帮忙矫正他的方向。上面是吊挂机，直接吊起来。等一下，下一个要上了。我说一下，下面的拉绳可以。站的高度不太一样，目前最高的应该是中轮底的。哎，那你就那个啊，大概在二十几吗？你加价，你加价，你喏。这样便宜吗？这样更方便吗？老总，我给，我给你了，给你了。好，这样呢，来，这样呢，两千块的三米的单，好，金光呢，三千块的金彩奖金，咱呢开发一平面机呢，开发一平面呢，这个叫做特别的开发机呢，咱作为安装组啊，搞好了咱呢高清镜头呢，一机啊，搞好了咱作为安装组，安装配套。里长可以决定要上哪一侧。好，谢谢啊，安德鲁。OK 啊。OK OK。